在两年前发生在缅甸的这场风灾呢，牵起了缅甸跟慈济人的这场姻缘。这两年以来，慈济人始终没有离开，不管是在当地落实慈善的脚步，或者是帮助教育的连结，甚至呢也透过了发放肥料和种子，希望能够重建缅甸世界谷仓的美名。那么这一段时间以来呢，在缅甸的慈济人已经有4天的时间，连着在丁英镇的13个村庄发放了稻种给2700多户的农民。那么看到很多的农民呢，过去往往为了这个收成不够而忧心忡忡，现在呢，再也不要愁眉的不展了，他们展开了笑脸。来看到这位32岁的温特，他拥有4亩田，有部分是借钱买来的，身负了贷款的压力，但是现在有了好的稻种，他只要努力，那么就可以期待未来的丰收。对了，未来的这样的大好前景，他充满了期待。干季休耕的日子，温特不敢闲着，总是前往仰光打零工，赚取微薄的薪水。不过这一天，温特放弃打零工的机会，手中拿的不是10块，是可以领取稻种的固本。天气再热，衣服湿了又干，干了又湿，村民还是有秩序的耐心等候。毕竟这一代稻种是生计来源，也是希望的种子。特别是这品种到底好不好，农民一看就知道。今朝都叫到第那个镇里的家就也太家了，你说了不？通你爸的，你讲你家的蛋呢？什么了？通我爸不？不比我高么？六天那呗，六高么？是第六蛋呢？对，这把里的不穿嘛？我喏，爱六了，这个热些啊，不穿么？天哪嘛！拥有4亩地的温特，当初借钱买地，让他背负着贷款的压力。如今可以带着福种回家，相信福气也会跟着来。那你家有什么样子？我那温达拉，我那记录的电脑，我都看。他那个地，那个马里有地啊，这老贵，超便宜下来，是不是？超贵下来，是不是温达拉我？尽管目前还无法播种，满心期待的温特已经修筑田埂，盖好牛棚，而11月份稻田将会绿油油，丰收的景象其实已经在温特的脑海来回千万遍。大爱新闻王绵绵、蓝景飞缅甸报道。